我们要的其实就是带给人们一种瞬间的惊奇，当他来看到我们的作品，会觉得哇，那种惊叹的感觉，那个就是一个瞬间了。那每一次的创作结束之后回归大地，他并不会觉得这是一种可惜，反而是下一个重生的开始。那我把东西收起来。手机要吗？要。好 ，OK。走吧，走走走。铲子随意堆起沙子，加水压实后，就完成制作沙雕的基础土坯。迎着阵阵海风和海浪声，沙雕师周胜强和方志达在福隆的海滩上开始制作沙雕。头这边头发，然后脸、身体，然后再一个尾巴，从这边弯过来 ，OK， 然后这边就结尾就结束了哦。然后剩下这边看你要再加什么。这边做个螺好了。哦，好 ，OK。他们手里虽然是泥作工具，但刀尖精准一划，我们印象中松散的沙子，到了他们手中都像粘土般乖乖听话。沙雕的特性就是说，它是靠水分跟我们的压力去给它一个短暂的凝聚力。像这个沙子，它是有一些水分的。那经过我们用手啊铲子把它压过一遍之后呢？在短时间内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去雕刻塑形出来。除了美人鱼的轮廓之外，沙雕师用细微的棱角和线条呈现长发的浪漫风情和柔软的海浪波纹。在艺术家的巧手下，细密的沙子时而锐利，时而和缓。不变的是沙雕所要展现的细致和立体感。以前我刚接触沙雕的时候，我以为只要把造型做出来就好了。但是后来发现，这个沙子啊，被处理到最细致的时候，它出来的完整度的确是会差很多。但是后来发现，并不是用工具去磨啊，或者去拍就能够达到的，而是说这个沙子它的我们喷水下去的湿度，然后跟手的力道有没有去配合，那只有在都做得恰到好处的时候呢，这个表面处理才会做得比较好。周胜强慢条斯理的说明技法，一边示范，看起来做得轻松。不过光是把这拍光的技法练到纯熟，就花了他3年时间。从雕塑系毕业到走上沙雕师这条路，中间他也曾经迷失，直到因缘际会接触沙雕后，才发现自己的热情所在。其实我刚退伍的时候，我做了很多工作。我做过眼镜行行员，然后做过中信保全的监视器系统的业务，也做过那个翻模厂的翻模师。其实我在别的行业我也没有做不好，我其实是做得蛮好的，但是我就是不开心。我觉得我的专长如果回到雕塑，我会发挥更多。我觉得我学到的东西好像出了社会一点用都没有，但如果我相信这没有用的话，那我就一直没有用下去了。曾经顺着父母期待成为普通的上班族，却开始在志向与现实中拉扯，走上艺术这条路，顺了新的方向，却从此跟父母结下解不开的心结。我要继续做艺术，他觉得我是废人，所以那时候我哭了很久。所以你做到什么时候，你爸妈才稍微可以谅解你？做到大家都来采访的时候啊，我爸从不支持，然后到最后变成到处炫耀。但我确实觉得这个也是很现实的，即使是家人也是。没做出成绩的时候，家人就是你最大的阻碍，因为他要为了你好，他先让你放弃。所以我先学着怎么不听家人的话。谈起家人，周胜强情绪从怨怼转为无奈，因为这后盾来得实在太晚。
回想当时没有家人支持，他栽进沙堆中，铁了心要做出成绩。但沙雕在国内每年从四月开始才有工作，展览到九月结束，加上沙雕案少，收入更是不稳定。初期他只能一边接雕塑案，一边参加各种沙雕赛累积作品。四年的努力后，终于在2017年接到来自海外的邀约，走上国际舞台。澳洲、中国与日韩的海滩都曾经助力着周盛强的沙雕作品。我觉得我没办法用我自己的话去告诉他们我是对的，我成功了。但是我可以用每一次的采访去证明我这样也没有不好。不过你父母来跟你讲的时候说你还是蛮开心的吧？会啊，但是开心中还是会带点难过，因为在我最需要他们的时候常常是没有办法听到鼓励的。登上国际舞台的路上，少了亲爱的家人在心理上给予支持，沙雕的制作在体能上也充满挑战。因为不像其他工艺品可以在室内完成，海风、雨水、太阳这些气候因素对沙雕师来说既是考验也是挑战。当夏天最热最热的时候，尤其是下午两点的时候，很多时候都是一个煎熬啊。你光还没走到沙滩，你已经浑身大汗了。那在工作，我们起码要维持在沙滩上八小时，站着、蹲着、跪着，各种姿势，很多时候就像置身沙漠一样。在沙漠里面，我们要一直维持喝水，不要让自己热衰竭，不要让自己头晕，要维持那个专注力，其实对一般人来说是非常困难的。长期跪在沙滩上容易造成关节炎或脱臼，另外长时间曝晒下还会晒伤，甚至引发病变。多年的曝晒，周盛强的脸早已被风沙雕出超龄纹路，但谈起沙雕的魅力，他的眼睛瞬间有光。就是只要他一走到沙滩，看到我们的沙雕就哇一下，我们就是要那一瞬间。我觉得我在创作中，沙子教会我很多东西。譬如说，沙子可以很容易的就可能被雨打坏了，或是自己崩坏了。在这一开始我是不能接受了，但是到了后来，我觉得在一次又一次的重来的过程中，我觉得我找回了很久以前失去的一种动力，还有一种信念。所以我觉得在做沙雕的时候，它反而是让我觉得最踏实的。国际沙雕师周盛强为了推广沙雕带动人潮，周盛强要来同业在一旁的星空艺术村创作。就算不是艳阳高照的季节，透过圣诞节主题的沙雕能让游客感受到另一种海洋气息。同时这里也是他工作室的所在地。他在这开设沙雕体验，让民众熟悉沙雕艺术。每个人的思绪在各种状态都不同嘛，有的时候有些人在平静的时候，它是一个很平滑平顺的线条，那有时候在混乱的时候，它就是会比较复杂交错的，其实就很像神经线一样互相交杂的。其实我们在创作的时候，就是希望达到让大家自己去思考，而不是说做一样东西让它只是看到看得懂而已。从上往下切，多余的沙就会，你看就会留在刀子上，这就是去沙了。但如果说今天出现一个凹痕或是坑洞，由下往上，这就是补。周盛强一边创作，还不断传授沙雕知识和技法。虽然他近年来把重心放在沙雕推广，但依旧维持自己的创作能量。随手为我们雕出的男性侧脸，用镂空技法呈现脑中思绪的纷乱。他分析，目前台湾对沙雕的定位还是大众娱乐，但期待自己除了能制作我们常见的图像角色外，更希望有机会能展出自己的沙雕创作。尽管沙子难以保存，但用一辈子钻研稍纵即逝的美，也许是专属于沙雕师的浪漫。我会一直做下去。
就算没有人在看沙雕，我会自己创造啊，